现在是几点？告诉他们现在几 I'm only 点 the one. ？I'm Yan。Hi guys, welcome back to our new episode of OY Unboxing. I'm only the one. I'm Yan。今天为什么要这么安静呢？因为我要有一个大怪兽，那就是贝贝卡湾。它就是 NECA Godzilla vs Battleland 1989。Godzilla 也跟toho 也跟非常多的牌子合作，推出了 Godzilla 雕像啊、玩具啊一系列的等等。那作为一个玩具人，作为一个爱玩具爱好者，那我怎么可以不收一下 Godzilla 呢？我们还等待赞助商赞助我们，所以我们很穷，所以我们只买得起 NECA。那大家都知道 NECA 是美国牌子嘛，那就它是欧美系的玩具。那美系玩具的特点就是便宜、耐玩、够大只，然后环境很高。那我也是第一次收美式玩具，因为之前都是收干达嘛、魔道的 Model Kit， 还有一些 Action Figure。那这一次我收 NECA， 我是我第一次开 NECA， 那我也很期待，毕竟这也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哥斯拉 Godzilla， 然后我也蛮期待的，所以我们来看看吧。对，首先我们来看它的合绘，合绘呢，它就是非常的经典的一个海报图。那因为它有吊卡版跟盒子的这种精装版嘛，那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精装版啊，我不喜欢吊卡那种透明的感觉，所以我买的是精装版。那精装版的好处就是呢，它可以打开，然后看到里面，所以就有一种更为精致的感觉。然后呢，我们看到前面呢，它就是一个经典的海报，那侧边也是。如果它是一个正版授权版权的一个牌子，那它右左上角会有个Godzilla的标签，那上面可以看到 NECA 在这里。然后下面呢，正版的玩具呢，它也有一个认证的 authentic 的一个标签。那因为NECA Godzilla 它很出名嘛，那也之前有很多东西都绝版了，所以如果在网上找的话，你蛮容易找到盗版的。那NECA Godzilla 通常在目前的价格都是100以上的，所以如果你买100以下的价格的话，基本上它很大可能是盗版的，所以各位玩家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那这玩合绘，我们看里面吧。对，虽然它是从这边可以看到里面，但是你打开来就要从上面的，非常非常优秀的设计。那打开，那里面呢，除了有玩具本体之外，它还有一个简单的说明书，告诉你怎么粘尾巴。对，粘尾巴，然后它里面的这个背景是可以拿出来的，你就可以放哥斯拉、Godzilla在里面，但是我觉得目前没用到，我们可以先放回去。看看啊，这是本体，那本体还是蛮有分量的，因为我以为啦，从照片看，以为美系玩具是一个塑料嘛，里面是空心的，但这款 NECA 它里面是实心的，它实心非常的重，一握起来就已经非常有重量。哇，我真的蛮期待的，其实我真的蛮期待它的实体，因为大家也知道嘛，大家玩模型、玩塑料都是一种就是很轻的感觉，因为重量它也是需要费用的嘛，所以他们基本上都是蛮松的，一般模型都是蛮松的。这次它给的是很重量实心的模型，我非常的期待它开出来的效果啦。重点是我需要怎么打开它，打开它是一个很大的重点，因为我打不开。阿全。2000 years later. 主流虎之力，终于看着92虎之力，终于打开了。然后里面很简单，一个实心的Godzilla，然后它的尾巴，还有它的特效件。那NECA很贴心，不像如果你买的是 X Plus 啊，或者其他雕像品牌、玩具品牌，它都是没有给特效件。但是美系玩具通常是会附一个特效件的，那就是尾巴特效件。那首先呢，这个说明书里有说了，如果你的尾巴很难斗进去的话，你要先浸下热水。但是你知道我是一个青春的男性，当然是有蛮力啦。青春男性这种形容词，不够青春。走，去拿热水。呵呵，真的好青春啊！ OK， 为什么会突然间跳转这个画面？因为我还是就用了热水去温它的那个尾巴的连接处，然后
才让它丢进去。那可能是所有哥吉拉的玩具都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小彩蛋吧，就是基本上它们的尾巴都很难放进去，所以需要润滑，不是润滑，需要加热一下，让它变软，然后更容易的逗好尾巴。那对，第一次逗也是非常的，还是要相信说明书啊，要买玩具还是要相信说明书啊，对。那我们开箱过后，你会发现它的尾巴整体非常的长，然后100多块的，我觉得100多块的玩具有到这个水准已经非常的高，然后量也非常的有重量，然后它的尾巴的可动度也很高，叮铃铃铃，尾巴的可动度非常的高，但相较于尾巴，那它的身体的可动度就没有这么好，它的脚也只能这样子斜的开，那手呢？也只能为前后移动，然后手掌可以打开关开这样子。那头部也只能轻微流动，胸的可动甚至更少，就只能前后仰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玩具为什么会喜欢？为什么我会想要收藏1989？那因为玩哥吉拉的人，大部分人都比较喜欢那种怪兽感的，就是新哥吉拉啊，或者是Violet 啊那种比较有怪兽感的一种那种哥吉拉吧。但是对我个人来而言，我更喜欢那种肌肉感的哥吉拉，跟人形长得更没有这么奇特吧。我就把保守一点的造型，那像是 Legendary 的哥吉拉，或是这个1989年这个非常可爱然后大只的哥吉拉，我反而会偏向这种，所以我会收藏这个多窝。新哥吉拉之类的那种比较怪兽系的哥吉拉，那这个哥吉拉脸非常可爱，你看当它闭嘴巴的时候，基本上是个呆萌的样子，但是它还是可以开嘴巴，它开嘴巴也是非常的可爱，所以这种反差感啊，我倒是觉得蛮有收藏意义的。那它的特效件呢，就是直接丢进去就有那个来喷它的激光啊，喷激光的那个造型。那当然了，如果有些人说为什么不要买 SHM 啊？因为 SHM 对我来说，我觉得 SHM 有点太过，当然它可动很高啦，可动非常高，但是我个人认为，因为我是新玩家嘛，我又不需要到那个境界。而既然内卡这样便宜的哥吉拉，然后这么值得，不管尤其是非常适合我们这种新入坑哥吉拉的人来收藏、来买、来玩玩看。今天影片大概就到这里，这是一个简单的开箱分享我人生的第一只哥吉拉，然后也希望各位哥吉拉前辈们能在下面comment 教我哥吉拉更多的知识，或者是我哪里有讲的不对的地方、不好的地方，也请你们在下面多多指教。感谢你们，感谢收看。喜欢的话别忘了订阅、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如果要购买任何的哥吉拉也好，可以到下方留言，下方我们的资讯栏那边会看到我们的 link， 对，可以联系我们的购买渠道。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各位收看，谢谢各位，拜拜，下期见。